镇北侯，你的陈情书哀家已经看过，历城水患解除，你有功劳。谢太后夸赞，微臣只是督促臣弟做了分内之事。彭轩，你此番去历城都没有人陪朕下棋了。母后，您还有什么吩咐的吗？诸位大臣还有事情启奏吗？右丞庞华率兰台重臣揭发镇北大将军贺瑶勾结外敌，鱼肉百姓，谋害同僚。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臣等弹劾镇北大将军贺瑶勾结外敌，鱼肉百姓，谋害同僚。勾结外敌，此等罪名可不能信口雌黄。庞华不敢，乃是事出有因。自贺瑶出任镇北大将军以后，兰台就不断收到弹劾他的消息，此事并非发生突然，追溯起来已达三年之久，因此兰台重臣皆有经手，但由于始终没有确凿的证据，故而不曾向太后禀报。直到今次历城水源告急，兰台终于掌握了证据，证明一切都是贺瑶所为。什么叫贺瑶所为？贺瑶跟水患有什么关系？有书信为证。这些都是贺瑶勾结狼族白泽部的亲笔书信。多年以来，贺瑶借白泽部之手在历城排除异己，行凶作恶，敛聚民财，更垄断水源，榨取百姓银两，桩桩件件皆有据可查。这你们怎么得来的？镇北军左旗统领百里洪硕派副将穆奇连夜送回兰台，呈交太后和陛下。贺瑶是朕的亲表哥，朕钦点的镇北大将军，怎么可能呢？一己之欲，贪得无厌。母后，这可怎么办？通敌可是大罪啊！混账！请太后息怒。洪轩，臣在。你知道这件事吗？微臣知道。知道为何不报？太后息怒，微臣此次前往历城是为治水而去，此前对贺大将军的治边之术全无了解，抵达历城之后也只是听臣弟提及一二，臣弟惶恐，曾与微臣商议，可微臣对历城之事知之寥寥，不便做出建议。这么说，百里红轩，这一切都是你弟弟的主意，你没有一点参与？微臣全然相信臣弟的能力，也与臣弟齐心。放肆！太后圣明，通敌之罪不可饶恕，更不可错判，请太后明察。请太后明察。传旨下去，急召贺瑶回宫。太后有旨，传大将军贺瑶即刻归朝。多谢陛下。洪轩啊，知不知道你今天搞这一出，可是把朕折腾够了呀。陛下此话怎讲？你要收拾贺瑶，你先跟朕说一声，你何必让庞华他们上报呢？弄得朕好生紧张。陛下相信兰台重臣的话吗？
微臣只求陛下能够客观公允。洪轩，你看这是什么？陛下的意思是微臣假手于人？不对，这边是肉，这边也是肉，这手心手背都是肉。你是朕的亲侄子，贺瑶是朕的亲表哥，朕向着哪边比较合适？陛下误会了，这是兰台重臣的决定，并非微臣可以左右。你是说洪硕得到证据之后没有跟你说过？洪硕一心为陛下效力，洪硕的决定便是微臣的决定。不过所有的证据都要经过兰台重臣的仔细判断，贺瑶利欲熏心，置大有法度于不顾，自当按律严惩。朕知道太后呢赐婚于你，又变着花样削了你平原王的爵位，还让洪硕去历城受苦，你心里定是委屈。贺瑶恃宠而骄，朕也是知道的，但你也要为朕考虑考虑。朕年少登基靠的不就是你们这些肱骨之臣吗？若是你们自身都不齐心协力，却让朕来当这个和事佬，那朕也太辛苦了。陛下，微臣只是秉公任职。洪轩，你为大忧尽心尽力朕也是知道的，太后她是有些小心思，但并没有要害你的意思。父皇走得也早，她一个女人也不容易，你让着她一些不就好了？更何况一切还有朕呢。陛下待微臣亲厚，微臣自然铭记于心。洪轩，你为朕做的已经够多了，如今却只是要朕客观公允，朕怎么会让你失望呢？更何况作为皇帝，客观公允是理所应当的事情。你放心，贺瑶这个案子朕定会仔细追查，如果兰台重臣说的没有错，朕一定不会姑息。微臣谢陛下。喝茶。罪臣贺瑶拜见陛下太后。贺瑶，你自称罪臣，可知你犯的是何罪？回禀太后，贺瑶一时糊涂网信了奸人，害了历城的百姓，还差点连累了左旗统领。身为镇北大将军，实在是有偏听偏信之罪呀。贺瑶，你说偏听偏信是偏听了什么事，偏信了什么人？朝堂之上岂能无礼？陛下，太后，此人乃我的军师元清，臣不察身边竟留了如此奸佞的小人，幸得镇北侯和百里统领才截获了此人的罪证，此人自知罪无可赦，留下了这封告罪信，畏罪自尽，然后又让家人割下其头颅，让微臣献给陛下。依此人所言，一切都是他做的？贺瑶失察，请太后严惩。他竟背着你做了这么多的事。太后，臣虽对他做的事一无所知，可身为镇北大将军，御下不严，臣甘愿受罚。禀太后，与狼族勾结之事持续数年，不论聚敛钱财、大幅增税，还是垄断水源，都不是只凭小小军师一己之力能够做到的。大将军也绝不可能一无所知。太后，臣真的是太信任他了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啊。这个军师作恶多端，实在可恶，死不足惜。陛下，
此事绝非军师元清一人所能为，一人所敢为。庞华，按你所说，元清一人不能为，一人不敢为，那历城有多少人牵连其中，你可有查明啊？难道你想说我大幽守城将领个个与狼族勾结，在历城犯下窝案吗？臣不敢。陛下，太后，微臣有事启奏。此前历城与狼族所通书信，兰台已呈交朝堂，得刑部确认，确实为镇北大将军亲笔所写，还有镇北大将军的印鉴。江红，刑部是你在掌管，你查的结果如何？镇北侯所言不假，若所有的事都是元清所为，那这些书信又作何解释？镇北大将军又是如何在毫不知情的情况下亲手写下了这些书信？贺瑶，你如何解释？这请太后严查，这些书信根本不是我写的，是元清，他模仿我的字迹，是元清，他假冒我的名义，是元清，他偷了我的印鉴呀，太后！来人，核实书信是否是元清所写。江红，你也来看。右丞庞华，兰台以你为首，弹劾之事也是由你而起，你也来看。可是笔迹一样啊。回禀太后，确实笔迹一致。太后，笔迹一致只能说明元清的绝笔是模仿了贺大将军的字迹，却不能够说明贺大将军之前的书信都是元清冒充的。百里红轩，你究竟想说什么？勾结外敌姿势体大，纵然不可错杀忠臣，也绝不可姑息放纵，哪怕有一丝的嫌疑都要严加查办。法正无亲，哀家定会严办。只怕贺大将军所犯不只是失察之罪。怎么，你是在质疑哀家的判断？微臣不敢，但此案疑点重重，且元清已死，死无对证，为了贺大将军的清白，还请太后彻查此事，不可草率结案，更不可以失察之罪搪塞。如今证据确凿，水落石出，镇北大将军贺瑶失察一事也定当严惩，这一切难道还不够清楚吗？微臣指望太后秉公办理，不可任人唯亲。镇北侯，你大胆！为了我大幽边境的安危，微臣只好大胆谏言。贺瑶通敌一案，兰台所握证据确凿，望太后不要被假象蒙蔽，使忠良寒心。难道你认为哀家包庇叛臣？母后，红轩他不是这个意思，他直心直性，说话是冲撞了一些，但也是为了我们大幽好吗？好了好了，此事证据确凿，水落石出，母后您看怎么办啊？陛下，红轩，朕说过一定会客观公允，你不相信朕吗？朕是大幽的皇帝，恒轩，你认为还有谁比朕更担心大幽的安危？还有谁比朕更憎恨通敌之人？陛下，是微臣失仪了。